是世界上最快乐的人了，不是吗？看到这个小女孩真的太幸福了，我们要用魔方把她拼出来，希望把快乐传递给所有人，也希望疫情早点结束。他们说了解了你的谎，就像擦掉了污垢。他们说要顺台阶而上，而代价是低头。那就让我不可乘风，你一样骄傲着那种孤勇。谁说对弈平凡的不算英雄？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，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，缺口都一样。去马黑马，这褴褛的披风，战马战啊，一句卑微的梦，只